还记得小时候常吃的那香脆的小麻花吗？看着妈妈炸熟以后赶紧偷一块放进嘴里的画面，是否还停留在你的记忆深处？或许关于麻花的做法你已经记不清了，可那香脆的味道却永远挥之不去。健康新时代就为您带来了美味的香脆小麻花，怎样和面，如何炸制，面点师将为您一一展示。此外，有水蛋糕之称的棉花杯，那细腻绵软的口感一定会让您爱不释口，千万别错过今晚的米面当家。走进健康新时代，快乐生活吃出来，这里是您生活当中不可或缺的美食栏目健康新时代，我是大豆。今天我们要进行的是米面当家。说起这个米和面做的东西啊，大家很熟悉的一样叫做麻花。麻花呢，我们都知道哈，在这个湖北那边应该是小麻花以脆为主的为主，那么在天津那边呢，就是大麻花为主，所以说这个两地的麻花是不一样，所以说麻花的比例还有分配也是相当相当的细致的。当然了，还有一种美食叫做棉花杯，您听说过没有？今天呢，就有一位面点师给我们来讲解一下，也教给我们做一下如何正确的烹制麻花与棉花杯。有请我们的面点师尚前先生。你好，你好，主持人。同时要请出我们今天的营养师，还是我们的郑玉龙郑老师。你好，大家好。尚前老师今天也是给我们带来一道成品的一个作品，这个甜点肯定不是麻花啊，那它就是棉花杯了。对，这个棉花杯给我们简单介绍一下好不好？好嘞。这是我做了一款面食品种，它叫做棉花杯。它的口味呢，按流域来分呢，是南方的品种。对，是南方的品种。因为它代替了北方传统的馒头的品种的一种方法，它是用面糊做了一种馒头。棉糊，而且那么咱北方这边应该是北方了，它是对面疙瘩，对面比水还要多。对，这种呢是甚至是面和水是一样的比例，水更多一点。做出来是面糊状的，然后通过蒸呢，蒸制以后它的口感比较更暄软，就是更暄乎一点。对对，更暄乎。那这样吧，成品在了，咱们先尝一尝，好吧？来，咱们分一分，来，咱一起吧。这个吃起来就是有点像那种南方的小馒头那种感觉。对，小馒头。有一种这个浓浓的米香味。甜甜的，香香的。有点微甜，但是口感是很 Q。对对对，尤其是用牛奶代替的话，它蒸出来是奶香味更浓郁一些，还是更 Q。 对，如果说这是一个把它比作是南方的馒头的话，倒不是说是一项甜点。对，甜点啊，棉花杯。尝到了，好吃。那么到底该怎么做呢？尚前老师看您的了，教教我们怎么做吧。好。制作棉花杯需要的原料是面粉、淀粉、牛奶、蛋清、泡打粉。这是不是步骤特别讲究？对，这个步骤是非常讲究的。那么首先呢，它是需要用到一种面粉，这种面粉呢是低筋面粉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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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想这是做什么高级的。对对，因为这个馒头呢它不需要特别的筋性，如果筋性太高的话，这个馒头蒸出来它是里面有空洞状。对。所以说我们选择的是低筋面粉。低筋面粉，记好了第一个关键点，低筋。对。然后呢，对，我们要开始进行和面。对，来，这个调面糊，开始先这个，先拿这个，这就是、那个、这种是低筋面粉，低筋面粉。对，第二步呢需要加一点淀粉，更降低它的筋性，掺入更多的淀粉，是，对对对，所以它糯了。这次选用了这个淀粉呢是玉米淀粉，玉米淀粉，对，玉米淀粉，它的这个不一样的会有不一样的效果，不一样，因为玉米淀粉呢不太是很细腻的那种，因为。最细腻的一种淀粉呢是绿豆淀粉，所以我们选用了玉米淀粉，这个不需要太细腻，所以记住玉米淀粉。好，其实就不用太细了。对，在家里如果没有蛋抽子的话，就可以用筷子来提。但是尽量是用选用那个，做蛋糕的蛋抽子，专用的，像网状的那种。打花打鸡蛋就可以用那个。可以搅匀了它。搅匀之后呢，现在开始加蛋清。加蛋清。选用蛋清。先加蛋清。这是 Q 了。唯一重要的一个关键，就是加蛋清这一个东西，加10克左右就可以了。就是一个吧，一个鸡蛋，一个鸡蛋，稍微来一点就可以。就是说一个蛋清的1/3就可以。对对对，也就是说一个蛋清的1/3就可以了，不用加太多。对，也就是说大约是这个100克的低筋面粉，对，放
十克就可以了，十克的蛋清，记好这个比例啊，比例应该是对口感的影响还是挺大的。对对对，然后是把它慢慢的调匀，调匀。哎呀，好了，稍微调匀呢，像这种调成这种雪花状以后就可以了，对，说明这个蛋清已经完全融入这个面粉中进去了，现在就可以加这个牛奶了。加牛奶，对，牛奶的比例大约是多少？牛奶呢，跟这个面粉的比例是一样的，是1:1。哦、如果面粉是100克的话，牛奶就加100克。嗯、如果你想奶香味更重一点，你可以加到150克，稍微多一点。哦，最多就是我们平时一袋奶就200毫升，225毫升，一袋放进去也可以，一袋也可以，也可以。它有没有上限？剩下那100毫升多浪费啊！对，哎，有没有上限？就是我如果放，你像100克的面粉，如果说我们放上1斤奶不合适吧？那不合适。对，它上限大概是多少？上限的面粉的比例是1.5。1.5啊，那正好就是一袋的牛奶，对，别浪费了。对对对，可以加。对对，我觉得很可惜啊。对。好，我们把它放进去。和面都知道哈，咱们这个，无论是南方北方，面食吃的是特别多的。我是特别喜欢吃这个面食的，是这个面食吧，口感又特别好，又奶又抗饿，是吧？又做成各种各样的面点，真是非常的可口。哎，郑老师，现在啊有一个就有一种趋势，年轻人为了减肥都是不吃面食，只吃像菜啊、肉啊，这。这是一个非常典型的误区啊，堪称误区当中的经典。怎么讲呢？就是我们减肥的过程当中啊，大家很多就是哎呀，这个面粉啊，碳水化合物很多呀，对呀，就不利于我这个减肥啊，其实是错误的。其实，在我们减肥当中，一定要适当的吃一些碳水化合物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如果不吃这个碳水化合物的话，我们体内减肥的过程当中，它会产生很多中间的代谢产物。中间的代谢产物是一种酸性的物质，它就会堆积，直到有一天你病倒为止，就很虚弱了。造成你体内不仅脂肪减不下去，而且会产生很多的代谢性的酸的物质，都留下了。会很多的会产生的肝肾功能的损伤，哎呦，所以是非常得不偿失的。您这么说了，还而且吃了碳水化合物这种主食之后，还能帮助我们减肥，这就是大家认识当中的一个很大的一个错位。没错，我觉得这个减肥还是学问特别高的哈。对，这个咱现在这个糊调好了。对，这个面糊就是可以调好了。现在呢，就是定味的过程，定味比如说把这个白糖加在里面。啊，就是它得有多甜，对对，啊，有个什么味道？白糖大约加多少？基本上都是可以。基本上它的跟面粉的比例，它任何的比例都是跟面粉来的。哦，那么也是100克。哎，不是，它这个是对半放就可以了。对半，50克，50克。如果有些特别是糖尿病患者，不能吃甜的话，可以用木糖醇。对对，可以木糖醇。这大厨考虑非常细心，考虑到特定人群的这个食物。要放木糖醇，放点木糖醇比较好。好，这个放50克，50克的糖，再搅拌开，搅匀。在搅的过程中呢，切记不要搅得太快，要一个方向去搅。啊，要么就顺时针，对对，要么就逆时针。如果你搅得太快，或者反向搅的话，容易上筋。上筋。哎，这个面糊上筋了以后，你蒸出来这个馒头，它里面就蜂窝状比较多。哦，哎，所以我们要避免这个蜂窝状。对，你说现在有些朋友在家里自己蒸馒头，就是会蒸出这种效果的，中间会有空洞。就是因为您转的搅的这个方向不好，或者搅太快了。这大概就是搅匀了就可以。对对对，这个面糊搅好了以后呢，需要醒上20分钟。醒上20分钟，然后让里面的所有的东西呢混合在一起，更好的融合在一起，我们再去做。好，这是第一步。好了，醒面了，20分钟已经过去了，现在面已经醒好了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那么接下来该做什么呢？这时候该加这个泡打粉了。今天呢，我选用的这个泡打粉是一种无铅的泡打粉。五千的，对，因为现在对，看报纸或者是电视上报道，我们每天的铅的摄入量过多，对，因为都是这种添加剂里面含铅的。但是我今天选用的是一种无铅的泡打粉，无铅的，它既能帮助这个馒头呢发热非常旋转，而且它是健康无害的，健康无害的，对对对。OK， 来加泡打粉，这个泡打粉的量呢就加6克就可以了，6克就一点点就可以，6克就好，颠一点出来，好，小心翼翼啊。这个泡打粉给它主要是起到一个什么样的作用？蓬松，就可以充分的蓬松，六克就可以蓬松。对，六克就可以。这种泡打粉呢，它是一种非常典型的蓬松剂，而且是一种复合的，
除了我们说里面加了一些小苏打之外，另外呢还会加一些除了明矾之外的，比如说这些蓬松剂，它是一个非常符合的。那今天我们用的就是一种没有这个铅的这种蓬松剂，还有另外一种还没有铝的蓬松剂，都是有的。就像这种含铅含铝，是不是就会对人体的这个？对，这是一种重金属，铅和铝呢，对于这个大脑了，我们都说你用这个铅这个铝锅会这个大脑会痴呆，家里人家长都跟我们说过，是吧？你铅也是会大脑痴呆，铅而且还容易造成儿童的白血病的发病率和加大，肝肾负担就很大。你说您现在的这种东西啊，真是要小心一些了。都是生活当中的小细节，您不注意，没准就不健康。对，这个泡打粉加完了以后呢，还是需要醒上20分钟，再醒20分钟，对，还是醒上20分钟，然后充分的这个醒饭40分钟，对，好饭不怕晚，再等20分钟。好，好了，泡打粉已经醒上20分钟了，接下来该怎么样呢？这个呢，已经醒发好了这个面糊呢，我们直接可以装在裱花袋里面，然后把它灌入这个固定的模具中，开水去上锅，对。将面糊灌进纸杯里后，开水上锅蒸至10分钟就可以了。棉花杯等10分钟就可以出锅了，就可以直接来品尝这美味了啊！所以说，简单的美食虽然简单，但是也得用心啊。那么接下来就要由我们的单老师给大家做麻花了。欢迎回来，这里是时时刻刻为您提供好味道、好营养的健康新时代，我是戴豆。接下来就是我们做麻花的时间了。邵老师，哎，你好。麻花做起来麻烦吗？麻花做起来，整体过程挺麻烦的。挺麻烦的，但是吃起来是真香。哎呀，真香！邵老师平时爱吃麻花吗？我一说起麻花呢，其实我就想起了我小时候我爸给我做麻花，我爸做麻花做得非常好。哎，看看我们今天能，其实就是油炸嘛，油炸麻花，但是具体的过程啊，我现在脑海里真记不住了，但是我能记住的是那种味道，我们看看能不能回顾一下那个味道，重温一下今天啊，是对，来，制作香脆小麻花需要的原料是面粉、白糖、鸡蛋。邵老师，咱们做麻花首先要注意什么呢？麻花呢，首先是选用的是高筋面粉，哎，高筋的，对对，跟刚才它跟馒头是不一样的，相反的，是高筋面粉，因为呢，这个麻花在制作面食的过程中呢，时间如果过长的话，这个筋性会减湿，就会如果你如果上劲儿的话，它会容易断裂，就出现断裂的，就不好了。它的蓬松感更弹性更强，对对，体积发的更大一些。对对对，咱们选那个高筋的，高筋是哪一种？高筋面粉就是这种，这种对。哦，其实我们能看出来高筋和低筋的颜色哈，高筋的那个颜色是发黄一些，那个粗一点，没错没错，对，因为它是带着麸皮去，对，它留一些矿物质，它的营养价值更高，对，更高，对，哎呀，所以说真的是做面食这个原材料选择太重要了，对，要把它和开，对对对，好，要先倒到面板上，这大约是多少的量？这种是1斤面粉，1斤面粉，对，高筋面粉1斤，面粉放在桌上开锅。这个在行话俗称是开窝，就是弄成一堆，然后中间凿一坑，看一坑。对，这个呢是为了防止水分的从外面流失。对对对对，是这样。包裹起来。但是开窝呢也要注意方向，就是不要把这个窝呢开得太深。如果露出案板了的话，你就不是和面了，就是和案板了。对对对，好，是这样。对，下一步是。对，这样，这是什么？这是白糖和鸡蛋，对，砂糖鸡蛋。这个呢，先第一步把白糖倒入面粉中。白糖倒多少？1斤的面。一斤的面，加1两糖就可以了。1斤面1两糖，1:10。这已经是足够了甜了。如果你喜欢吃甜的话，你可以加到80克到100克。但是不要再高了。不要再高了，再高的话，这个面就非常黏、非常腻了。对啊，做出来的品种是不好了，就保证不了原形。这个上糖啊，除了增加甜味啊、香味之外呢，还可以增加一些颜色，颜色好，焦糖色，就是因为这个面粉当中的氨基酸跟糖当中的糖单位结合起来，产生我们叫做美拉德反应，就是一种褐色的，非常漂亮。哎呦喂，这么讲究哈。对，然后呢？然后把2个鸡蛋打进去。一般1斤面粉呢需要是2个鸡蛋。1斤面粉两个鸡蛋。好，把鸡蛋分次加入。分次加入，因为你如果一下子把鸡蛋倒进去，它不会调匀了。
对，其实我感觉这个和鸡蛋的时候特别特别有儿时的乐趣。我也觉得，我挺喜欢的。像家里面孩子，当你每逢这个包饺子和面的时候，哎呦，可欢快了，他闹得满身都是。哎呀，这个时候是最有意思的。在他们感觉像和橡皮泥，像和对孩子嘛，对不对？嗯，分次加入，嗯，然后把它和开，稍微调匀以后呢，然后我们需要更一个最重要的原料是花生油。花生油就稍微调匀的时候，对，就稍微我们怎么去掌握？就是说把这个面粉的80%用蛋黄或者整个鸡蛋调匀以后呢，我们需要加上花生油。哦，再来点。好嘞，可以了，真可以了，谢谢。嗯，面粉的50克，哎，就可以了。将面团慢慢和均匀。哎，这面是不是就完成了？对，这面就和好了。得醒多长时间？这个呢，需要稍醒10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醒10分钟就可以了。对对对，我们把它揉的光滑了，醒10分钟。毕竟是用的是面粉，是高筋粉。嗯，如果你现用的话，它你撑出条来的话，这个条呢会往回缩。缩回。哎，这就是筋性的作用。哦。对对对，所以要稍醒，那稍微休息一下，然后我们就开始做面食拼盘。OK，等一会儿。面已经醒好了，对，接下来是不是该您那是比较复杂的搓条了？对，开始成型了，成型了。对，来，刚才是和面，现在要成型。成型，这个面醒好了后呢，嗯，它表面基本是光滑了。那么，这个光滑的这面是朝上，朝上。哎，不规则的这面是朝下。哦，哎，这样用擀面杖呢，先怎么擀法？擀宽，先擀宽。擀到多宽就可以？它的长度呢，基本上是1/3呢。1/3哎，这手有分大小吧？对对。但是基本上都可以，差不多。擀稍宽以后呢，再擀长。嗯。擀的这个力度呢，基本上要求你是从中间往上，嗯，从中间往下，嗯，这样它不会出现一种不均匀的这种表面，对对对。得记清楚了，一会儿记晕了啊！哎，这还真有点小秘诀的感觉哈。我们经常如果说从下赶到上一次到位的话，从上赶到下那可能就不均匀。我们做的是大麻花还是小麻花？小麻花。小麻花。对，我们今天做的是香酥小麻花。对，出来就是酥脆的那种。对，以前听我家长哈，我父亲做的是这么大的麻花。哟，我每次吃的时候还分一段一段的吃，因为小嘛，你嘴也小，容不下那么大的。嗯，哇。这是我们今天做小的。那时候那都是珍贵的20斤。对对对。切的这个宽度呢是1厘米，就是一指，对对对，您的食指一指这个宽度就可以，完全切下来，完全切下来，好，就完全切下来，嗯，均匀的把它切开。其实这个前期准备工作我觉得也挺好看的哈，嗯，好，这个切好以后，对，开始扭了吧，放一边。这扭是跟我们讲讲有什么特别需要注意的？这个。首先呢，面板上不要有太多的面粉，如果有太多的面粉，它太滑，嗯、对、哦，太滑，粘不起来，所以说需要有一点。拿水，拿水，这个拍不上吧？拿，抠点水出来，擦一擦，在案板上稍微抹点水。哎，这个面沾水应该是会越来越粘。对，所以说水分呢稍微抹了匀一点。嗯，你水不能太多，水太多的话会粘在案板上、嗯。那就太粘了。对对对，凡事过犹不及，搓一下。它的搓法呢是中间往两边搓，中间往两边搓，是，对，中间往两边搓，嗯，那是它的长度呢，基本上是，可以不大到2纳，1纳半就可以长度，根据自己的感觉来，根据自己感觉来，啊，感觉来，一般是15公分，啊，哎，2纳的话，如果是20或者40公分的话，一般要求就15公分就可以了，嗯，对，好，搓开，搓开。行，现在呢开始做麻花，哎呀，做麻花，对，这是最关键的一步，做好第一步了。首先第一步，嗯，这个双手呢是反方向的搓。哦，这样子啊。如果你可以一下，对，你可以左手往上搓，也可以右手往上搓，啊，根据自己个人习惯，啊，对，根据您习惯来。搓好了以后，大概搓到什么程度？搓是它已经搅成这种麻花状了。嗯，哦，这种已经螺旋，不能再去扭了。如果再扭的话，如果筋性筋性稍微弱一点的话，它就会断了。嗯，打结的时候呢，两个手指呢。还是往那个方向，对，两个反方向，反方向，反方向，让它去上劲儿，上好劲儿以后拿好 ，DNA 螺旋双螺旋，对，啊，这是第一步，第二步呢，搓均匀，感觉有粗的地方，你可以再稍微搓一条，也是一头往上搓，一头往下搓，搓好以后，嗯，再搅上，再来一截，对，然后呢，搅到最后，把这个头，这个多余的头，刚才有。
打结的地方，哦，对，把这个头穿过去，穿针引线的感觉，穿过去，啊，啊，这就是一个小麻花，对，小，哎，好小啊，这一口就吃下去了吧？对对对，这是给儿童吃的，儿童吃的，好的，太好了，大人吃的应该是两个，大人吃刚才那个面疙瘩就直接拧了，行了，三个小麻花。那么麻花这咱就先弄这三个吧。好，那么这三个麻花待会儿是不是应该炸呀，还是怎么弄？这个呢，一般选用的油温呢是在五成热。五成热就可以。五成热，哎，怎么去看的五成热？五成热呢，它的温度呢基本上是在150度或者170度之间，嗯，它的可以看这个油了。里面冒小泡，嗯，一个一个连起来的话，嗯，哎，一个一个连起来的话，这就五成热。小泡连起来，哎，对，如果再烧一会儿的话，嗯，这个锅内开始冒大烟的时候，嗯，这个油温就是七成热。哦，哎，我们先用五成热的油温去炸麻花，嗯，好，炸这个生胚。如果是用了这个高温油炸会怎么样？高温油炸的话，这个它容易导致里面是不熟了。不熟，对，外面上色，外面酥了，然后上色上的非常，哦，里面确实是生，哦，一咬一口白面，里面是白面，对，对对，会这样的情况，对，所以一定要是用温油去炸。嗯，温油，如果是凉油呢？凉油的话不建议去凉油，就吸油时间太，哎，对对，时间吸油太多的话，你如果长时间的放置，它会渗，哎，控制非常，嗯，非常多的油。好的，好，不建议这么接下来就是等这个油温到达了我们想要了这个五成热，嗯，就可以下麻花了。我们现在将麻花生胚放入这个生好的油温，哦，记住，放的时候呢，一般是贴着这个油，你不要去往里扔这个生胚，啊，生胚的话它会溅到手上，所以说一般接着这个面的话，你松手就可以了。对对，哎，贴着边，你们不要去这样，你们不是脸看着它，对对，一甩那身，那太危险，太危险，自己就成了麻花了。对对对，对皮肤不好，对啊。这个呢，生胚是在五成热的油温去加热了，哦，嗯，那么这个是一个逐渐让它成熟的过程，嗯，哦，哎，如果它带生胚慢慢的飘起来以后，我们就开始加大火，让这个油温呢升到七成热，嗯，也就是说开始冒大烟的时候，哦，那时候就是开始上色的过程，哦，哎，成熟了以后，然后加大油温，然后开始上色，也就是说生胚放里面我们不用管它，不用管它，待会儿飘起来，对对，飘起来的时候火加大。对对，七成油温之后，嗯，再度多长时间？七十分钟以后，一般2分钟左右就可以拿出来了。可以，哎，对对。但是这个呢，麻花呢，可以醋一下油。如果你觉得油太多的话，嗯，你可以把这个生胚炸的好一点拿出来，然后控一会儿，再进行高油温一炸，嗯，醋炸，哎，再炸，嗯，它里面的油会被一下激出来，嗯，它里面的油反而不多，嗯，对。我看现在飘起来一点了，飘起来了，飘起来了。哎，您看，嗯，赵老师，您看，有一些这个点边的地方都变深了，对，颜色变深了。在炸的过程中呢，一定要记着这个生胚呢不要翻转的太频繁。哦，那就怎么样了？太频繁，如果太频繁的话，你可能炸的时间本来需要5分钟，然后你翻转的时间过长了，10分钟了，哎，就10分钟了。哦，增长。所以说它是一半一半的去炸，嗯，一半上色以后再去翻转过来。哦，啊，你可以中间调起来以后。看看这个成色，但是你不需要来这样去翻转，嗯，对不对？这样影响它的颜色，而且它的时间也费得太长了。好，着色也非常好哈。嗯，将麻花慢慢炸熟后，火调大，上色以后就可以了。